早产的发生常找不到原因，不免使孕妈在怀孕过程中胆战心惊，尤其有些意外造成的早产，更是孕妈想都没想过的状况，如吃了刺激性食物、严重咳嗽、便秘时用力解便、泌尿道感染、受到撞击等。产科医生以真实临床案例进行解说，给孕妈多一份提醒。宝宝在怀孕37周前出生，是妈妈最不乐见的早产情况。早产的原因多为不明的因素，但若孕妈上一胎有早产的情形，这一胎便是高风人群，一定要特别注意。然而，还有许多意想不到的早产原因，常被孕妈所忽略，赶快来了解。可能原因一，严重咳嗽可能令很多孕妈感到惊讶，咳嗽竟是造成宝宝早产的可能因素之一。多数孕妈感冒、咳嗽一般是因上呼吸道黏液的病毒感染所致，补充维生素，多喝水就会改善。但若是患肺炎、气喘、支气管与系支气管感染、上呼吸道与下呼吸道感染，引发严重的咳嗽，就要小心可能有早产的风险。尤其孕妈不明原因咳嗽超过3天，合并有黄痰或浓痰的情形，代表病情不是只有单纯的上呼吸道病毒感染，赶快回想自己是否曾有群聚接触史、出国或是大宝生病、家人感冒长达1到2个礼拜并发生咳嗽的状况，此时要有警觉性，是否已患其他细菌性非典型肺炎。当孕妈慢性咳嗽超过1周，务必咨询医生，寻找病因并治疗，以缓解咳嗽的症状，免得诱发不规则的宫缩。不过，孕妈也不用过度担心，有时压力大、水喝得少、待空调房时间太久，都可能有偶尔1、2天的干咳，只要注意是否出现自发性的感染症状，避免不规则的宫缩转为规则宫缩，而可能引发早产。可能原因2，刺激性食物孕妈吃太多刺激性食物，加上水分补充少，压力大，会不会引发不规则宫缩，进而诱发早产？这是有可能的。以怀孕时饮食要注意，每人的体质不同，曾碰过正在怀第4胎的妈妈，疑似因为吃了某种食物而引起不明原因的宫缩，结果必须住院安胎。建议重口味的孕妈，在品尝辛辣食物的时候，尽量浅尝即止，若想吃麻辣锅之类的料理，吃个半碗或1碗就好，分量以1个拳头大为宜。孕妈选择食物以温和为主，平常不太吃的刺激和生冷食物，在孕期就不要尝试，尤其别去吃生鱼片和生鸡蛋，以免发生拉肚子或感染的风险。可能原因3，泌尿道交互感染上班族孕妈憋尿，喝水太少，容易发生泌尿道感染，会有小便灼热、疼痛的症状。由于女性的泌尿道、生殖道、肠胃道开口接近，在相互作用下可能诱发不明原因的自发性感染，造成子宫出现早期宫缩，进而容易发生早产。孕妈至少2小时要上1次厕所，小便太黄就代表水分补充不够，也要养成良好的排便习惯。同时，好好照顾泌尿道、肠胃道，每天摄取健康5蔬果，可吃3样蔬菜、2样水果或2样蔬菜、3样水果，提升母体的免疫力，且不要让自己暴露在容易感染的环境。可能原因4，便秘解便太用力，上一胎有早产经验，子宫颈长度短于2公分以上的孕妈，都属于早产的高风险人群，在做出用力的动作时，要特别小心。
便秘时解便会增加腹压，本身子宫颈长度过短的孕妇，在长期腹部用力之下，可能让子宫颈渐渐地松开，使得发生早产几率大增。所以，患有此症的孕妈要减少腹压，以避免造成对子宫的刺激，降低早产的风险。可能原因5，受到撞击。孕妈受到大力撞击，如发生车祸、跌倒等危险状况，也可能有早产的风险。就医时，若挂急诊需要会诊妇产科医生，以胎心音宫缩监测器 CT 机监测母胎是否有宫缩和胎心音异常，再通过超声确认是否大范围出血。如果胎盘后方出现血块，恐会引起强烈的子宫收缩，这时不只可能会早产，甚至有胎盘剥离的风险。不过，这是指受到大力撞击的状况，大多数的跌撞情形不会如此严重。孕妈受到意外撞击，即使医生评估后可出院，也建议回家后应好好平躺休息，并且于3天内不要提重物。当有任何不舒服、肚子闷痛或是下体流血、羊水、分泌物等异常状况，需立刻就医找产检医生或值班的妇产科医生，寻求正确的诊疗和咨询。提高警觉，避免宝宝过早出生。之所以会早产，是因为身体状态不允许同时维持母体和胎儿的运转，在保护母体的前提之下，经由宫缩把胎儿排出来。因此，当孕妈有下腹闷痛、骶椎酸痛，频率高且持续，并通过休息、喝水、左侧躺都无法缓解，孕妈心里要马上响起警铃，尽快就医寻求进一步的检查和治疗。妇产科医生会为孕妈验尿，以及检查是否有提早假性阵痛或早期宫缩。若早期使用安胎药，确实能有效缓解症状，例如前列腺素分泌过高的患者，给予非类固醇的止痛药，而宫缩严重的孕妈，予以钾离子阻断剂，有感染源的病患，则投以预防性抗生素。千万别等到不规则宫缩已有一段时间，造成子宫颈扩张、规则宫缩与阵痛。若是到这样的情况，宝宝可能在48小时内就会出生。参考来源：莱斯布洛克 ADS WHY